这一题说有多少个正整数是18的倍数？好，18的倍数，好，然后是216的因数。那复习一下呢，因数倍数的概念。好，当我今天写出这个式子，哈，8除以2等于4，这是我自己喜欢背的方式，哈，跟大家分享。今天的8除以2当整除没有余数是4的时候呢，我们会说2跟4，好，就是所谓的因数。好，那我这个数我写简写 ，OK， 先简写 ，OK， 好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，8呢，我们称之为叫做倍数，倍数。好，那它是谁的倍数呢？它是2跟4的倍数。好，那这一题呢，因为要找216的因数，所以我会直接写成这个形式，哦，这个形式，216是1乘以216。好，接着呢，我变成2的时候呢，就把这个除以2就可以了，这是108。好，接着我要确定有没有3，很简单，你就看这两个相乘有没有3的因数，有108有3的因数，所以我把3提出来，108是3得9，36是8，所以36乘以2就变成72，好，再来这个4呢，我用这个好，42得8，47 28，所以它也会有4。那因为这42得8，47 28是27乘以2，就是54。好，继续。那5就不用试了，因为这边看起来都不会有5的倍数。那再来是6，再来是6。6的话可以想成是61得6，6 22，所以它乘以36。36。好，再来7的部分呢，因为这看起来不会有7，那就是来到8。这个是8 9 72，所以9 3 27。好，再来9的话一定是有的，因为这边是9 8 72， 83就是24。好，那10不用试，11不用试，12的部分呢？12有的，因为这边是12乘以6，6 3 18。好，再来是13不用试，14要有2跟7，那因为这边都没有7，所以就不会有14。15有5也不用试，16的部分的话，8 2 16，你看这个8这里抽不出2，所以不会16。然后再来就是18乘以12，好，只要做到这种重复的，这个就可以杠掉了，好，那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说，这些你看到的所有数字都是216的因数，那你要找18的倍数，一定先找这个是，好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。那6 8 48 6，这也是，好，那这个一定肯定是，所以答案就是6种。好，那这题讲解到这里结束。好，讲解到这里结束。